维修家具第一步，这个是一个开裂。开裂的话，首先用502胶水进行灌输，让它充分渗透进去。下一步，我们再选用这个木粉，但切记注意，不能胶水跟木粉不能同时掂到你的手上，小心，慢一点，把木粉塞到这个裂缝里面去。然后下一遍，我们再用铲刀，轻轻的把这个多余的铲掉。铲完以后，再用砂纸，先用240，再用400目进行打磨，打磨完用钢丝棉。然后这个颜色我们会用一个铁黄、红棕，还有一个橘红，带点黑色调配而成。可以用棉布，也可以用毛笔刷色。做完以后喷一个半哑光面漆。整个维修的过程就是这么简单，抓紧下单吧！感谢你的收看。抖音。